Hello， 朋友们大家好，非常感谢各位收看评头论足简单开盒。那么今天呢，给大家开一个小玩具啊，就是 NX 系列的初号机。其实头几年呢，做过不少 NX 系列的高达视频啊，我还记得有枪骑自由，然后有命运，完了还有002啊。但是呢，造型方面虽然不错啊，不过细节方面感觉做工比较一般，包括什么巴巴托斯啊，到手之后呢，盒都没有拆，就当礼品送出去了。不过今天这盒初号机呢，在之前发布官图的时候，感觉造型也好，还是细节也好呢，看起来都比较漂亮啊，也应了之前那一句话，非高达系列做的都是非常不错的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就一起来看一下这款最近刚刚发售的初号机。好了，我们先来拆盒啊。虽然官图看起来还不错啊，不过这个实物方面和官图差距多少呢，当前还是个未知数，感觉应该不会太差吧。以前我记得高达全都是黑色的盒子，然后说明书放到一边，标准的支架和地台啊，可以进行组合的和之前几款。慢点拆啊，别抖的哪都是。首先初号机的主体先放到一边，最后再来看啊，看一看配件部分，提供了标准的步枪。那么这个步枪的样子呢，看起来还算可以啊，并且表面呢是带有了一层金属漆的涂装效果，而其他的涂装呢则是什么都没有了，稍微有那么一点素啊。另外呢，这个步枪的尺寸方面呢，可以看一看旁边的初号机啊，高度方面和初号机差不多，所以可能感觉啊会有那么一点大。 OK， 步枪呢先看到这里啊，放到一边，我们来看其他的配件。首先这边呢有一个电源的线缆啊，线缆的部分呢是采取了软胶的材质，这边呢可以接到地台上，这边有个接口可以接到我们初号机的后背上啊，这里面提供了一个小凹槽，实现这个充电的样子。接的还是非常紧啊，能吊得起来，这感觉还是很不错的啊，并且都是软的，这边也是软的。好，摘下来放到一边。而其他的配件呢，这边还有造型手，握持造型手两只，然后我们初号机的小匕首。那么这个匕首呢，个人感觉啊，造型方面的表现还是非常不错的，感觉是非常锐利啊，并且很多细节呢都被刻画出来了。但是由于尺寸的关系，并没有采取过多的涂装分色，通体的都是这种银色啊，但看起来感觉已经非常不错了，很好看啊，到底是符合 NX 系列的一个特点，就是尖锐。好了，来看下一个，这边呢是在剧场版里面出现过的。感觉应该算得上是这次产品主体的一个武器了，就是洋电子炮。首先造型方面呢，个人感觉还是挺不错的啊，很多很细小的细节呢都被注意并且刻画到了。不过呢，这个洋电子炮啊依然是犯着很多成品玩具的一些通病啊，比如说一些武器这些接缝啦，再比如说一些涂装分色的机漆，特别是在这个橙色的位置啊，这个漆面呢是比较厚的，所以导致很多细节位置的这个刻画呢都被模糊掉了。然后在这个位置的前端呢是采取了软胶材质，因此呢洋电子炮的炮身部分呢是支持一点轻微可动的。总的来说呢，样子部分看起来还算可以啊，不过做工方面呢和其他部分的位置相比就差上那么一点意思了。最后还有一个我们初号机下颚部分的替换件啊，还剩余两个小的辅助支撑支架，这个我们就没什么看的必要了。来，接下来看我们初号机的主体。首先在看到实物的时候感觉还是挺不错的，因为呢除了在做工方面和官图之间存在一定差距之外呢，其他部分和预期的是差不太多的。可以看到我们初号机是采取了一个 Q 版的身材啊，但说是 Q 版呢，个人感觉看上去呢也是挺威武和狰狞的，比例方面和高达的看起来是区别挺大的。再一个给人的感觉啊，就是做工方面非常不错，无论是在细节部分的刻画，再加上这个涂装部分的表现啊，感觉比之前我们做过的高达啊都精致上很多。特别我记得是最后做的一款是强袭自由的 NX， 那款做工实在是太差了啊，但后来呢好像推出了一个新版的配色，好像要比之前的强上很多了。不过这个初号机给人的感觉涂装方面的表现很棒啊。然后呢我们来看一下细节啊，首先看头部，虽然说是 Q 版啊，不过呢这个头部啊看起来感觉和动画片里面也差不太多啊，偏向了一点写实味啊，就是给人的感受依旧是那种非常狰狞非常恐怖的感觉啊，并没有那种 QQ 的感觉。然后呢头部上面可以看到啊，刻画的细节是非常丰富的，包括这个头部后方可以看到这个刻画的 EVA1 的文字的标志字样，都非常清楚啊。在下巴部分呢是采取了银色涂装，而且这个位置啊是这个软胶材质啊，可以拨开一点，不过呢并不能够实现这个嘴巴的张开，这里面已经为我们提供好了一个替换件啊，把这个替换之后呢就能实现这个暴走时候的一个张嘴的状态了。接下来呢要为我们的初号机来做一下口腔手术了。做手术之前呢，首先来看一下头部可动。首先呢
左右的转动啊，下巴比较长，会在肩胛部分呢造成干涉，然后抬头和低头，低头的幅度是超强的啊，直接可以低到胸部的位置啊，这表现还是很不错的。然后呢，把下巴给它拆除下来，很紧啊，第一次拆，卡损预留的是非常长的。拆完之后看一看什么样子，只留了上面的一排牙，感觉有点滑稽了。接着呢，把我们的这个下巴给它安装上去，依旧是插到这个卡损里面，也是这种比较柔软的材质，有点接不上力啊。好了，哇，这个大嘴，这嘴可真是不小啊。好的，来看一下安装完下巴的除号机啊，就是暴走状态了。这个嘴巴张的真的是非常大，与其说是暴走，还不如感觉这个下巴是脱臼了，张得很开。同样，整个下巴呢是采取了银色的涂装，不过非常遗憾的就是口腔内部啊并没有采取其他颜色的涂装，所以呢这次啊我们是看不到那种血盆大口的感觉了，有点遗憾。然后在安装完这个下巴之后呢，可动部分啊会受到很多的影响，只能进行一些比如说左右的转头，但是抬头和低头啊基本上就做不出来了，干涉还是非常强的。所以如果你需求更加丰富的肢体动作呢，还是需要选择这个闭口的下巴，可动才会更强一点。然后我们来看胸部，那胸部呢我感觉制作的还是非常不错的啊，包括里面的涂装分色，胸口部分的银色，包括这个红色看起来也是非常鲜艳的，涂装部分的表现啊，这个部分我是非常满意的。然后在胸部中段，这里面提供了一段可以进行弯腰的关节，你可以进行大幅度的弯腰动作，而且幅度呢是非常强的，超级强。不过刚爽完我就懵逼了，在这个下段这里面有个小尖角啊，进行大幅度弯腰动作的时候呢会形成摩擦，这里面已经被磨平一点了，大家一定要注意啊。然后我们翻到除号机的身后，那除了刚才我们看到的这条安装上去的线缆之外呢，那其余部分啊并没有采取过多的涂装分色啊，可以说是没有涂装，包括这个插栓的结构掀起呢，这也是想都不要想的了。相比正面呢，背面的这个表现啊是逊色上很多了。在腰部这里呢可以进行转动，大概左右各30度左右，同时转的时候呢需要注意啊，这个部分呢会产生一定的摩擦，一定要防止这个掉漆的情况出现啊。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四肢部分的造型以及可动。首先呢，手臂部分可以看到啊，上端呢是尺寸很大的肩部装甲，整个手臂是可以进行旋转的，平台幅度呢大概是超过了90度，而且这个位置啊设置了一个软胶的小分件，以便提高可动的表现。同时表面的刻画呢感觉也是比较精致啊，上面的 EVA1 清晰可见啊，可能看不清楚，但是我看的是比较清楚了。整个手臂上段呢可以进行旋转啊，同时呢在小臂部分可以看到啊，这个部分呢是采取了一个光泽化的处理啊，并非像其他位置一样采取了消光的处理方式。接着在手肘部分的可动呢，前后啊都预留了一定的活动空间，曲肘的幅度大概是在90度多一点吧，也算可以了。在腿部的可动部分，这边呢是采取了一个球形关节，前踢的表现还算不错啊，基本上是超过了90度，直接呢这个膝盖的装甲呢顶到了胸部。而侧踢的部分大概是也接近了90度，而后踢部分呢大概是在45度左右，抬得过多的话呢，这个球形关节啊会出现脱出的情况，也算是 NX 系列的一个特点。好，然后呢就是膝盖部分的屈膝幅度了，这个位置呢幅度也算可以啊，基本上是达到了120左右，也算不错了。接着在脚部呢是采取了惯用的球形关节，可以实现大幅度的旋转，包括脚部的抬起放下以及一些侧摆啊，这个幅度呢还是挺不错的。那么可以看得出来，我们这台除号机啊虽然尺寸不大，不过呢在可动部分的表现啊其实还是非常不错的，但是由于部分位置是采取了球形关节，因此长时间把玩的话，这个松动的情况依然还是会存在的，况且初始状态下关节部分的表现呢就不算是特别紧啊。那么好了，玩到这儿呢，我们今天这台 NX 的除号机呢就玩的差不多了。可以看得出来，虽然是采取了 Q 版造型啊，不过呢我们这台除号机啊依然是保留了狰狞并且恐怖的造型。我个人感觉这台除号机并没有萌的那种感觉，主要风格啊依旧是偏向于炫酷和帅气为主的。另外在可动部分的表现也算不错，同时还提供了匕首啊、步枪啊、洋电子炮这样的武器配件，再加上线缆，所以可玩度的表现呢感觉还挺不错的。而令我最满意的一个部分就是虽然依旧赶不上官图，不过做工方面的表现已经是非常不错了。因此对于 EVA 的忠实粉丝来讲，这款产品呢我还是比较推荐的。昨天这款模型快递刚到，所以简单录了一下开盒包括一些简单的介绍啊。马上就要过年了，相信未来的几天快递基本上都会耽搁在路上了，所以想不休息都难啊，正好出去走一走也挺不错的。那么好了，我们这期呢就聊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，拜拜。